郑居新。今天我要介绍中国的饮食文化。中国是世界第3大的国家，而且中国有13亿多的人口，5000多年的历史，56个民族，所以中国有丰富多彩的饮食文化。中国的饮食大概有4大菜系，其中有鲁菜、川菜、粤菜，还有淮扬菜。第一，我要介绍鲁菜。鲁菜是黄河北方主要吃的菜。鲁菜最早形成了系统的料理理论和料理技法框架。还有鲁菜很常用小麦，所以也常吃面条、包子、馒头。鲁菜的代表菜有糖醋鲤鱼、葱烧海参、烩乌鱼蛋汤、白扒丝煲等等。韩国的大多数中国餐厅用鲁菜的料理方式。第二，我要介绍川菜。川菜是四川地区的菜系，除了海鲜，其他材料都很丰富，所以可以用多彩的材料来做出多彩的菜。还有四川地方天气变化很大，所以很常用调味料，形成了又麻又辣的味道。川菜的代表菜有宫保鸡丁、鱼香肉丝、水煮鱼、土锅肉等等。第三，我要介绍粤菜。粤菜是广东地区的菜系，也叫广东菜。广东是一个接着海的城市，所以有好多粤菜用海鲜。还有古代广东与西方交流频繁，接受了好多西方的料理技术和材料，形成了很独特的风格。还有粤菜比其他菜系味道比较淡薄，不太油腻，所以好多人爱吃粤菜。粤菜的代表菜有芙蓉虾、清汤蟹丸、水猪、烤乳猪、红炖鱼翅等等。最后我要介绍淮扬菜。淮扬菜是上海、南京的菜系。淮扬菜也像粤菜一样常用海鲜，但是淮扬菜比较油腻，味道也是有点甜。还有淮扬菜很重视菜的外形和颜色。淮扬菜的代表菜有芙蓉青蟹、红烧肉、扬州炒饭、文思豆腐等等。还有中国在节日的时候也有特别的饮食文化。中国最传统节日春节的时候吃饺子，端午节的时候吃粽子，中秋节的时候吃月饼。还有在结婚典礼的时候也有特别的饮食文化。在结婚典礼的时候吃面条，这代表结婚的新郎新娘像面条一样长久的幸福生活。关于我的中国文化的讲演结束了，感谢彩虹给我机会去介绍中国的文化。从这次我也再一次深深地学到了中国的文化。感谢大家，感谢你们的倾听。